好，接下来跟大家分享的是阿元吃麦门冬啊，因为之前呢就是莫名其妙咳嗽啊，那之前的做法就是夏天6月哦会咳嗽，6月是蛮热的哦，6月、7月、8月啊，在晚上睡觉吹冷气的时候会咳嗽。后来父亲教我说喝红露酒或者是喝绍兴酒，这个就有差了。但后来又过了1、2年，发现还是没有喝酒没有用。我就查中医的书，看到说吃麦门冬有效啊，麦门冬1斤好，这样1斤的话，这样1包750或800块啊，真的有差一阵子哦。那这一波是上一次咳嗽的时候买的，那现在呢就准备把它泡掉，水刚开，来试试看106公克的麦门冬。